雪道路細細星星，天一般虛構講成我真的，水水高高飄飄柔柔冷冷冰冰，看千秋揮毫隨意當真跡，望向鏡中雙眼有一絲傲慢，望四周知識全部淡化。有很多足以來定義天下，所見所聽的想法扭曲也就成績。他相信你人緣，他知識會落去，一種對帝國自信高高掛住。改變再懷疑，他從低推算，心中一把塵合更多地轉。不錯，沒有放棄的事，一不充分能夠，認真標籤意思，世界都和意。When we use labels, we become lazy oversimplify the world, and we succumb to prejudice and discrimination. Gay, tall, black, blonde, disabled. We start looking at people as members of categories rather than as individuals. 望向鏡中可見有些的明白，當對方記憶全部淡化，受過創傷，所以才定義天下，只怕置身於海角，然後當是全職。他深信日月，他感性的打擾，分種的批判自信不可或絕。他可捍衛強權，他口是多輾轉，標籤的大幕看看怎挑選。這得好多對多情俗義氣也崩裂，也不親多你多時，認真標籤意思，世界都和意。得過失過的太多，想分開已經上手起，有你遇見過風浪，你只想見見下，你都承受遠方。當心一早已起床，始終要向那光。變出來大到有更多變，一分千種會方便，那真的意思是我心內看的事。虛心人行會有一絲，看彼此忽然看到了開始。